来，大家注意看，超市的猪蹄儿直接倒进电饭煲，全程不用开火，也没有烟，甚至不用加一滴水。出锅以后，满满的胶原蛋白，软烂入味儿。隔壁老头都馋得哇哇哭。咱把猪蹄放进以后啊，咱们接下来呢放点葱姜还有辣椒啊。好，接着咱们放调料啊。放调料的时候，咱们这个生抽啊，先呢放个满满一勺啊。我这个勺子大约是50克的勺子啊。来，接下来放老抽啊。老抽呢，咱们给它放个小半勺就行了啊，上色用的。接下来咱们放点这个香醋在里面，香醋、陈醋都可以啊。放醋呢也不要放的多，小半勺。它在里面主要起到一个什么作用呢？解腻的作用啊。咱们吃的时候不油也不腻啊，放在香醋里面特别好啊。来，接下来咱们再放这个甜面酱啊。甜面酱呢在里面增加它的酱香味儿啊，这样炖出以后更加好吃啊。好，甜面酱放以后，咱们接下来放盐啊。盐呢就像咱平时炒菜一样的盐就行啊。好，来，接下来胡椒粉给它放在里面啊，去腥增香。好，接下来再放点冰糖。冰糖呢不要放的多啊，像这么大的冰糖放个3块就可以了啊。好，接下来这个时候记住啊，其他调料都不用放了，咱们这时候呢加2罐啤酒在里面啊。啤酒炖着猪蹄特别好吃啊，不油也不腻。来，直接倒上2罐。老弟，我每天都分享一些好吃家常菜，各位姐妹啊，我主页更新500多道菜了，每道菜都详细不完车，各位姐妹去翻一翻看一看，保证对你有帮助啊。咱们2瓶酒倒完啊，和这个猪蹄10瓶就可以了。老弟祝所有的叔叔阿姨哥哥姐妹多挣钱少生气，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啊！帮个忙，给老弟点个赞，谢谢支持啊！来，接下来咱们再给它放一个5香卤料包，因为在这炖肉、炖猪蹄这类菜呢，包括卤菜什么的啊，咱们呢需要放很多香料，但是自己不会搭配，人家搭配好的直接往里一放就行了啊。好，料包放进以后，姐妹这个时候啊，咱们呢直接给它扣上锅盖，直接按煮饭键。等这个电饭煲跳来以后，咱们一起看效果。大约炖了半个小时，咱们来看一下啊，看它烂不烂啊？来，咱们筷子插一下。这个时候猪蹄没有，还差把火，其实啊，已经熟了，但它不烂。咱再给它炖一会儿啊。来，尝尝咸淡啊，找个勺子，舀点汤尝一尝啊。这个时候尝咸淡啊，如果淡的话呢，这时候可以放点盐啊，没关系，姐不烂，咱再给它炖一会儿。下一步才是好吃的关键啊，我来教大家怎么做。大约又炖了20分钟，咱们来看一下啊。这个时候猪蹄姐妹看一下啊，已经非常烂糊了啊！我的天哪，这要吃一口，不得香迷糊了，谁吃谁迷糊啊！来，这时候咱把辣椒给它倒进去啊。满屋都是猪蹄的香味儿，你怎么炖的这么香？是吧？满屋都是猪蹄香气。我跟你讲，为什么这么香啊？咱们在这炖，无论是卤菜啊、卤鸡爪子、鸭脖子，还是炖个鸭子、卤猪蹄什么的啊，炖个肉、红烧肉什么的，一定要放香料，去腥增香，去异味啊。咱们呢一般要10几种香料去搭配，但是在家里不会搭配。来，老弟，我用这种5香卤料包，看没有？它的配料表里面没有任何科技与狠活，就是15种香料，它是按照比例搭配好的啊，没有任何添加剂的。打开以后，姐妹你闻一下你就知道，什么叫货真价实。形容它呢，我就4个字，就是货真价实啊。在家里想要炖肉、卤肉、卤菜好吃的姐姐，点我头像进橱窗，赶快抢订单，我把它放在主页橱窗了啊。趁着现在活动价格给力，咱们呢能多囤2瓶的，一定要多囤2瓶啊！现在马上过年了啊，炖肉水多了去了啊！在老弟我这里，你只管下单，不会踩坑的啊！我只给大家带精品调味料啊！这个5香卤料包强烈推荐啊！来，咱把辣椒放进以后，来像我这样啊，给它炒一炒。我的妈呀，太香了！这吃一口真的是啊，谁吃谁迷糊。你吃完以后不迷糊，你来找我。好，咱们给它出锅装盘，用这个电饭煲炖猪蹄炖肉，它就是比那个锅炖的快啊！你要用铁锅去炖的话，我跟你讲，就这个猪蹄没有1个半小时它炖不烂。你看咱这种电饭煲用电饭煲炖，50分钟就炖烂，就炖非常烂糊了啊！我的天呐，太香了吧！哦，我的天呐，就这满满一大盘红焖猪蹄你去饭店吃不得1、2百，咱在家里也不用开火，也不用流汗啊，一个电饭煲轻松搞定啊！来看一下啊，哇！多烂乎这个猪蹄我先吃一口姐们。哦，太满足了，我的天哪！强烈推荐大家在这试一下，真的相当的好吃啊！家里没有这5香卤料包的，赶快抢单，太香了。